脸喷了，你怎么喷都可以，你只要拿喷就可以。对啊，对啊，不用法国喷都可以。不用法国喷吧？除了法国喷，法国喷太强了。所有的喷都可以，各有各的优势。你想选个毛子拿把连喷，各有各的优势，随便选吧。我看。我忘了谁有喷了，我操！咱进攻方谁有喷啊？那个电车有法国喷，但是那个谁，你 Jacko 有喷。新进有 M870。等一下，谁有喷 ？Jacko 啊，这个你没换上，他没换上喷怎么办？那你没换上喷，我用刀可以吧？你用刀可以。没换上喷，我用刀。啊，那你也只能用刀了。我听见了，他们在黄3或者黄2。等一下。他们是不是有你们谁用喷？我有喷啊。我们这边是ERP没喷。然后我新进有分。哇！走！哎，为什么杀我？为什么杀我？一起杀！为什么要爆我的头？给我一个理由。我天，你这是故意的。哇，太坑了！我和这孩子，这孩子说不定能拿来煲汤。那要是拿喷的话，那其余的装备也可以用了，你也可以扔 C4 什么的。哇，别把扔 C4。不能扔 C4，不能扔 C4，就纯喷。那我可以放铁丝网吗？不可以。可以啊，正经就只能用喷，枪械只限于用喷，其余的都可以吧？你铁丝网会限制他们走位的。咱们只不过是那个都是那个啥的而已吧。不可以。啊，这个我该准备时间了，只有15秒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! Surprise! 人在哪儿？喷了你好几枪，没把你喷死才是。还M870这么远的吗？他多远喷死的你啊？我打了他3枪，他把他打死，你说我菜不菜？哦。人呢？3楼。顶楼。我都这么大噪音了，他还不过来？他在顶楼。我看到他了。我操！好慌！哇！什么？哎，我没打到你吗？我刚才，我看你崩血了呀。打到了吗？不知道。我看他崩血。一发入魂。M870好强啊！你们要不要用 M870试试？我的新进哪个国家是 M870 啊？G9啥是吗？GS-G9。对。有手榴弹，有烟雾弹，烟雾弹总是可以扔的吧？闪光弹应该可以扔吧？我感觉所有的装备都可以用，就只能用姨妈巾，只能用姨妈巾炸墙。只能用姨妈巾炸墙。会吧？那这也太坑了。一个烟雾弹是不是？看来你们是想要的畅快淋漓的喷战，对不对？是，不要有任何的其他的东西，就是喷。你封墙了？啊，无所谓，你们可以封墙，我们可以用姨妈巾。黄2楼，中间或者是怎样？
黄二楼那个啥，我知道了。你又知道了。 One friendly operator remaining. Op 4 is securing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Op 4 fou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我靠，你们太残暴了吧！ Were eliminated. 就玩个 TR，他撞我枪口了，他撞我枪口了，你自己看。你太残忍了，要不咱们玩升级的那种吧？什么意思？逐渐开始限制。好，你们说吧，我们用什么喷？你们限制我们的喷。你们说吧，让我们用什么喷？真的无所谓吧？那就不客气了。那我用个带墨冰的意大利炮。就选3楼吧，3楼简单粗暴都好。你们也不用找了，你选我们就在3楼。意大利炮。 Locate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10 seconds. 5 seconds to go. 你又要去偷人吗？ Biohazard 你要去偷 container 人吗？ location unknown. Fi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我日，什么玩意儿？你怎么死了？我是不是延迟太高了？我从背后喷了他一下，没把他喷死，而且我喷了2下，一枪都没打中他。我很慌啊！你这样，楼下来了，你要死了。 One friendly 我不能 operator 死。 remaining. Secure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楼，我看看啊， Resume securing the container once the threat is neutralized. 我靠！他作为一个有信仰的那个耶格， Op 4 eliminated all friendlies. 太残忍了，你们太残忍了。我看你往哪跑。哎，怎么还有一局？这是我调了几回合？我操！我可以选咚咚咚吗？咚咚咚没喷啊！你只能用刀，你可以选咚咚咚，但你只能用刀。真的吗？嗯，那意思就是说我只要用其他的技能就可以只用刀是吗？对，不行，咚咚咚你不能咚，你只能用刀，你只能用刀。什么玩意儿？你在说什么话？我是说你可以选副子，但是你不能用他的咚咚咚，懂了吗？懂了，和没说一样。那我为什么要选数字？刀他们呀，你可以选盾刀他们，你可以选盾啊，是不是？你选副子， Down to 10 seconds. 哎呀，没法找点儿这样。 5 seconds left. 黄三， Op 4 hasn't fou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黄三，我怎么这么慢？你上局是怎么死的？哎呀，怎么出来了？我操！ Friendly, last operator standing. 这是干什么的？出来扔黑眼儿吗？ Biohazard container. 我操！你别吓我！ Stop the hostage Eh, eh, eh. securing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All friendlies were eliminated. Mission failed. 行不行？哇，你们好弱啊！你们会用喷子吗？他们要选大盾了，我跟你说。用近战吗？他们要？对，来，我试试这个，还没试过日本喷呢。那我试试这个，还没试过这个呢。我试试日本喷。啊，咱们就选3楼吧，3楼打的比较简单明了。是。 Locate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哎，日本喷很怪。 10 seconds to 我操， insertion. 这么强的吗？你看，什么开枪能力强，那 bug 的更强。我操！但是那个女鬼的那个开枪能力太差了。 Location of biohazard container unknown. Clear to 女 engage. 鬼，你开什么枪啊？这是。他们在哪儿出生的？我能不能用闪光弹？不能，但是你可以用姨妈巾。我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？
他们足球场那个啥，他们怎么还在地上？我靠，他们什么时候才能走上来？足球场他在足球场，你让他们先走吧。他们足球场上了3楼。我看到一个人，我看到一个人，看到一个人，甩盆甩了他一下。哎，协助伤害，什么鬼？打的枪数多吧？你跟我一个弹夹换弹的比，你是不是有点那啥？我喷了你多少血啊？刚才我喷了谁了？你喷了我还行，我靠！你喷了我多少10滴血？嗨呀，换队，我们俩分开。哎，你牛逼，你去带那个谁？你去带那个人，我带王博文。你看不起那个什么我朋友是不是？我不是看不起他，我是觉得你太牛逼了，是不是？哦、我看得起你，行了吧？来，我和王博文一帮。王博文为什么杀了一个却没有没杀的人的多分多？他把你杀了呀？对啊，为什么你杀了一个，你分不如他高啊？来，哎，换位置。哎，按空格换。选还是贫民窟吗？还是换张图？你们我靠，随便都行。你换个那个。来玩大学吧。也行。来玩大学。王博文，我相信你。你不是拿那个法喷很屌吗？让用法喷吗？那就不拿法喷了，那就不用法喷了。哇，你是什么连喷啊！你跑得太慢，不占优势啊。不，跑得慢假后啊，你耐操啊。是吗？你们选那种弹夹换弹的也挺占优势的。你看刚刚女鬼，咔咔就换完子弹了，咚咚咚，100米之外连喷好几下。这个我也改那个时间了，太棒了。5 seconds to insertion. 标记你了。不行。我打掉一个小车。他们选的心跳也太坑了吧？你说呢？坑？什么叫做坑？哇操！别杀！咱我靠！你怎么不看他一会儿？跳出去看到一个人，跳出去看到一个脸，我扫到人了，然后跳出去看到一个脸。他们在1楼。我听见了，他在那儿。我也听见了，他在那儿。I'm coming。我相信你，1v2没问题的。他跑了。你那边超级危险，你信不信？咱2个人还能输给他1个？能。Go go go！ 好在1楼啊，他。我可以刀你吗？如果你能的话。我靠，你是什么枪？噔噔噔噔！哎，早知道我就还是应该刀你，说不定刀你还有机会。噔噔噔噔！听到了？哎，就在那！我操！你这……哇，你延时数有点高。哇，别跑啊！你怕什么？刚他被我打了一枪，没血了。哦，看来是我延迟有点高，我看你的动作都不连贯。只有你延迟高。
近点吧，近点。他去绕你了，右边右边。 哇，这都没喷死。哎，直接照着这个门喷，他敢出来就。一滴血吗？一滴哇，血吗？我操！我167的延迟，我看到你们都卡了飞。你慢点打，喷子跳你慢点打。哎呦我操！不用这个，用这个。哪个是2楼啊？我也不知道，看不出来。这个是2楼。艾史没喷，艾史没喷。选新进。新进没喷。 Locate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该封的门封上就行了，你等他们来就爆他们的狗头。 5 seconds before insertion. Biohazard container location. 哇，好短时间。 Fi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你扔了个啥？我日！90度喷不到，脚底下喷不到。水喷，水喷，扫你。是超疼的，不要从那儿跳。知道他在哪儿了。呼，不在这儿。哎，扔小车看看不就知道在哪儿了？不，我看见。那太狗了。要。我看到点儿了。 You have fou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Proceed to its location. 我日。我操，疼！喂，哎，我操！啊 Down to 1. 啊！靠你了！他在左边。2个香港喷，不知道，感觉香港喷好屌啊！哇，这么夸张的吗？对啊，感觉香港喷好屌。这个就有点阴霸了，但是子弹数不太少。还没有，这多长时间了？多长时间了？还没有。好高啊！明天起不来了，不用想了。没关系，年轻身体好啊！我还东西没吃呢，我靠，我2个小蛋糕，我还没给你们听 SMR 呢，快滚！滚啊！他们在咱们上次那个点，应该是啊，我去看一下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哎，我不行，我操，我还没扫你呢。不行，神他妈不行，我说行就是行。Op 4 is securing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什么？他们进点了 Op 4 has fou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One friendly 我 operator 操 remaining.！M870还是强，快回点儿！哇 Surprise motherfucker！ The biohazard 快 container 回点儿 failed. ！Rush 进来了还行。哇，你刚要是突然一枪爆了我的菊花，我一定很痛。
你为什么不尝试一下？你说这个喷能用吗？宝贝儿，不好用啊！但是这玩意儿我感觉，你不会拿了 bug 吧？bug 就只有5发子弹。刚刚我考虑了一下，bug 只有5发子弹，我就选择了放弃。不管了，用这个吧。我要去送了， Fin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 location. 叫我送命三郎。 10 seconds to go. 哇，这时间太短了，小车根本来不及玩。 Insertion in 5 seconds. Biohazard container location unknown. You are clear to engage. 能后巷，找到点儿，哎运气好。标你了，王文，出来。哎，打掉了。你封这么严是干啥？保暖。不知道啊，点儿在哪儿？点儿在哪儿？ Biohazard container located. 这是哪儿？那是哪儿？啊，和咱们上去一样的点儿。你们好慢啊！这个时候我们上去已经。哇！我870一枪没打死你啊！ Resume securing the container once the threat is neutralized. 哇，压不住，压不住！哇什么？哎，我怎么掉下来了？哇你为什么？啊！哇！我看你们全都卡到不行。对啊，但是我看你们操作都卡到不行，你们肯定是占了优势的延迟。你小心被他们从板子下面一枪喷死。不会前那么傻面是不是有个人在爬？你看，你可以朝那边哇，好难压这喷。你别一不小心掉下去就爬不上来了。标记。Op 4 neutralized. 这喷好难压，我操，毛喷。我要求换个房主啊！啊？是吗？哎，你让他当房主啊，他平是咱们几个人中间的那个。他都不卡，就你自己卡。对啊，所以说你换他当房主，咱们平均一下延迟嘛。不平均，不平均。干呀！你们这严重影响我的反应速度。刚刚我照着那个营的胸口就是一枪，那个营竟然没死。哎，是，对啊，可以试试这个喷啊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能赢我就不在意那些延迟，要输当然在意那些延迟了。哎呀，这才2比2，怕什么？ We need to protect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Secure the room. 10 seconds. 那你只能用刀了。 Op 4 drone locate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Down to 5 seconds. Insertion in 5 seconds. 啊！ Op 4 drone 看我水喷！ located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Secure it. 哦，屌子！这个人是不是有毒？你站着在干嘛？我就知道你要冲点儿，不是啊，那我要是用小车看一看，你怎么办？打你小车！我操！他看着我了。他就在左边趴着，跳进去吧，他在玩手机，他马上就死了。我靠，你竟然玩手机？哎，你疯了！女武神，你疯了，你是不是？女武神还不快收起你的手机来！女武神收起了手机，然后跳了出来，然后被扩建炸死了。没，我继续看手机。看，他去绕你了，正门出来个女鬼。你从哪儿看着的？我操！
可进去他俩人都喷死，特别是这个女武神玩手机这个。我不管，我就玩手机，我就玩手机，10分钟的。还进步啊！你一左一右，要我就干他，我跟你说。S 型走位，躲过他的喷子，然后刀他。 You have entered an enemy controlled area. 别杀他，别杀他，给他一个机会，给他一个机会，给他一个机会。 Friendly, last operator standing. 哎，继续玩手机，不管。哎，我感觉我有延迟。我看你延迟也在不高啊走来走去的，但为什么我看你的视角在左右抖？鬼畜视角。你看我子弹换不上。 bug 了吧？哎，你好了，你正常了。能换了吗？现在？我子弹换不上，我现在射击不了。你换了，我看见。对，你需要。对对对，你需要。啊，换到了。哇，他就在地上躺着，就在左边地上躺着。你如果跳进去的话，你应该有那个优势。你要是实在不知道怎么办，你就扔个小车看一看，很稳。他小车刚才扔过了。哎，我小车被打掉了。你6不是还有一个小车吗？左边躺着，没有。你知道我那个摄像头在哪儿吗？我的摄像头就在盯着那个窗啊！你这样太危险了，你不如看刚刚那个影子啥的。你拿着手机，他要是发现你，你就死定了。哇，我刚才眼睛很难受，我刚才是单眼在玩，我的右眼刚才一直在流眼泪。对，我刚才右眼一直在流眼泪。我现在正在擦眼泪。看来现在不能 rot 他们，他们这些人变阴险了，咱们要先用小锤侦查一下。妈的，我就知道你在冲点，我就一直蹲在那个窗户旁边。我靠，你好无聊啊！你打的那么认真，大家都累啊。不累。那就别怪我玩电车电死你了。你来，你玩，来你玩电车，来这局你玩电车，让你玩电车。10 seconds. 哎，这个其实挺紧张刺激 5 的。 seconds to go. Location of biohazard container unknown. Clear to engage. 哎，标你了怎么样？对，啪，打掉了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我在哪儿？我是谁？哎，我出来了怎么样？打我呀，笨蛋！打我呀！走了，大哥我错了，别，我走了，溜了，走了。打你太吓人了，我靠！哎，我又来了呀！还打我没打着，他在准备电视呢。是的，他是不是往外扔了个眼儿？所以点儿在哪儿？我操！这什么玩意儿？这什么玩意儿？害怕不害怕？没刀了你干嘛往回走一步？你要往正直进门，你就被我刀了。这就是怂的好处，这就是怂的好处。哇！在哪儿？哦，好远。说实话，他虽然是85连指，但我看他真的很卡。我就标一下大锤怎么样？服不服气大锤？不服气再标你一下怎么样？我靠，他妈算一遍。哪边？
，ra， 慌不慌？你看他分神了是不是？ Friendly mission successful. 他是不是分神了刚才？哦，他直接在和你干，还想刀我？你怎么这么浪？你以为我刀不了就？说刀你就刀的，我跟你说。你怎么这么浪？怎么刀不了？刚刚那一下绝对能刀了你。我就是怂。哎，我一你看到有人马上我后退，不动，你肯定就走进来了吧？你急了，怪我喽。好好，下次这一次我很稳，好吧？好，你说不为赢没意思，我说这个游戏就是不断的 Barricade the room. We need to protect the 就是莽。 biohazard container. 10 seconds remaining. 5 seconds and counting. Op 4 has failed to find 女 the 武神扔 biohazard 眼 container. 了。扔。哇，你这是瞧不起 IQ 没喷是吧？我就瞧不起 IQ 没喷了。什么？你敢看我？啊，行你敢看我？为什么不能看你啊？不能看。是哪个王八蛋打了我小车？暴走了，妈的，干！什么电了你一下吗？他不就是女武神吗？没。哎，打爆他！打爆他！没事儿。完了，我绕了一圈，忘了女武神把眼丢哪儿了，我靠！knock knock。你个鸡儿不服？我不服。2个电影小时都没了吧？我操，这什么玩意儿 ？Hello。你们的喷子能不能好好打？你这个黑眼装的太喜感了，你是在嘲讽我们吗？One friendly remaining. 哇，一喷喷死还行，一喷喷死还行。右边泼水枪，换枪，捡他这把喷，他这把喷厉害。哎，我说呢，你别跳出去了，我已经惨死在那儿了。对，我喷了他1/3血或者1/4血左右。你们俩可以离远一点，然后互相对喷嘛，反正一喷又喷不死。他是连喷，连喷不如单喷的。你这什么涂装？哎呀，你们打快点好不好？你们太慢了，咱们下把玩手枪战吧。手枪战？那艾拉岂不是稳赢？哎呀，哎呀！ All friendlies have been neutralized. 你们退群吧，你们。你这反应。人家现在还不懂套路，等人家懂套路多了，分分钟打爆你，我跟你讲。然后他还剩1滴血。是啊，我也看你没有转过头来。你确定延迟补正那个取消了吗？延迟补正。为什么我的 M870都喷不死人？因为你第一个遇到的是我。没有，我第一个遇到的是他，我也没喷死他。You need to locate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不和你们这些人玩竞技战了，你们太坏了。10 seconds. 这个点太难。下一把换个房主，我快卡死了。
没事，就是要你卡。 Location of biohazard container unknown. Clear to engage. 我猜这个几个瓜皮又互相出声。你猜出？来吧，出来吧！我知道你们互相出声。你猜错了。你们还不出来？我靠，已经出来了，跑得还挺快。必须快，我出去偷你们喽！偷，如果你能的话。哎，怎么谁用手枪了？谁用手没有，枪了？我只是想拆一下这个窗户。用喷子拆不行。不知道。那个回旋楼梯哪儿去了吗？你到时候扫出来啊！你知道了。哪儿？啊，快跳下来吧！快点下来！好。好。快下来，我就去抱你的头，你快下来！ Drone ready. 我靠，这什么？没打到你。不是啊，吓我为什么看你在有没有吓一跳空中飞了一会儿？对啊，我在荡绳进啊。没下来吗，王博？就在左边，就在左边。不会，子弹好少啊。就在那儿，打他，打他！哎，怎么两个人？我操！啊！啪！他在那儿盯着你。啪！还行，这还行。这玩谁呢？还是玩这个好了。你们打算几点睡啊？都行。对啊。我跟我玩手枪战了，可以精瞄的那种。啊，不准选挨了，其余的都可以。他已经选挨了。我是过会儿。还玩吗？我操！我打完睡觉里干啥？明天早上起来没事干。又是。啊？我是要搬家。我要进点了啊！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没有？我要进点了。进。哇，他那个点好难打。我听见有一个瓜皮子在那个地方，我知道他在哪儿了，让我去杀了他。怕不怕？我问你怕不怕？不是那么怕。来啦！
Op 4 is securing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Prevent further access to the biohazard container. Biohazard container securing paused. Take out the hostile. One Op 4 remaining. One friendly operator remaining. 哇，打不过 FBI 的那只。哇操！我看着你露了个身子，刚准备打。Mission failure. FBI 那个喷子伤害很高啊。哦，点儿在这边儿。这边是点儿。你是防守方，哥哥。我以为我在的那个房间是点儿。我以为我在的那个房间是点儿。这个不好，选这个吧。这个好。FBI 能选盾吗？新进？啊？ You need to locate the biohazard. 真的吗 container. ？FBI 新进还能选盾10 seconds. Insertion in 5 seconds. 这些逼肯定选二。咱们玩个好玩的吧跑不上去怎么样？ Biohazard container location unknown. You are clear to engage. 这多好玩！哎，开了算了，这是搞啥子啊？ Container has been located. 你信我，对面贼菜。不行，这个没用。素质很差。这什么玩意儿？王博文，我要。啊！没喷死他。 Securing the biohazard. One friendly operator 什么 remaining. 两个人？他们两个人都在里边，他们把点封得死死的，用中lin板。你没带姨妈，你这不带了姨妈巾了，你怕什么？来了！哇，你被招了还行。怕，喷歪了。我从你跳进来，我在那盯着你。左。我在干什么？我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你在摸你的。